链，项链也是狗狗，对，然后同款啦，刚好可以跟我们的袜子，然后做一个小搭配。欢迎收看改造 channel， 耶！ Yeah! 今天呢，我们来到了东区，因为我要来带你逛街吗？没错，不是，今天要改造你。你学姐平常就是穿的，要么搞笑，要么就是性感，可是都不穿潮流，为什么都不穿潮流？因为太贵，我买不起。是这样的吗？总而言之呢，我们今天来到东区一间选货店，它东西非常非常的齐全，它叫做 KEO 台北可以优潮流玩具选货店。今天我们要请老板呢，就为你穿搭一下，好的，把你改造成性感潮流女孩。好紧张啊，好紧张啊，好紧张啊，好紧张啊。Even when you feel low, you can still go. Even when you feel slow, you can still go. Even when there's no hope, you can still go. I never answer to no man. 哎，在这里，我来这边当驻点魔术师啊。可以有魔术秀是吧？哎呀，这魔术出现了。我们来欢迎我们的老板。耶！可以哦，老板，我叫华仔，造型很潮。对啊，为什么突然塞一次？我早上就流鼻血了，不是故意的。哎，在这边开多久？我这边大概因为我是疫情的时候开的，然后大概的时间大概三年，但是我前面还有一间店，所以我在这条街的总时数大概是六年之久。哇塞，对，之前那间店我有逛过，派说客的时候，对，超久了，比较小一间，但东西也是放很满。那这边东西超齐全的，以前是比较偏玩具的，以前是偏玩具，然后带一点点的 Supreme 或潮流，对，然后现在的话就是我们分两边，就是一边是玩具，然后一边是就是纯正的日牌或美牌。今天就要请老板挑个三套 ，OK， 然后把它改造一下。好，像我们这一区的话，会比较偏向就是 Bab， 对，然后是主要就是应该是各个同学们都还蛮喜欢的，就是鲨鱼外套。你把拉链拉到底，你就会变鲨鱼的啊，那头尖尖的那种。对，短袖区的话会有一些 Supreme 啊，或者是各种稀有的 Human Made。下面的话就是我自己非常爱的牌子，是 Nigo 的牌子，但是是他之前的牌子了，对，它叫做 Bab， 对，就是很多各种 Bab， 然后这个是他台湾限定的，哎，台北101，对，它台北限定的，然后我们再来就是我自己非常喜欢的村上龙小发发，村上龙，就很多人会在你们门口拍照，会，就是有时候拍一拍然后就走了，纯拍照真的是景点，拍一拍就走了，然后也会有像一些就是村上的衣服这边，对。像他最近 NFT 很流行嘛，所以他就会做了一些 NFT 点阵图。第一件我们就用 Human Made 这个我最近非常喜欢的牌子，然后帮你做一个大改造。好，我比较不能理解的是为什么衣服什么都是白色跟黑色。男生这样最好搭呀。原来如此。这一件叫做 Human Made 的衬衫，然后它是珍珠奶茶，但是它非常久了，它算是一个比较老品跟绝版品。台湾有一个艺人叫做黄鸿升鬼哥，对，他以前有穿过这一件粉红色。对，就如果上网查，应该是可以查到他的穿着的图片。今天呢，特别请了好朋友多多，专业摄影师，第一次合作，终于合作到了，太棒！他这个庞大团队，时尚大片，很可爱，而且它其实因为你穿，有时候每个人拉起来的感觉不太一样，所以它会遍布于每个不同的地方。然后刚好我们把鞋子也跟上衣做了一个同色调的搭配，我们的项链，项链也是狗狗，对，然后同款啦，刚好可以跟我们的袜子，然后做一个小搭配。我想拍照超快的，最喜欢这种迅速的，对，时间就是金钱，没错，专业的，我们可以进行换下一套。好的。第二套的话，我们会想说给大家一些比较前卫一点的欧美式的比较穿搭，会比较夸张，也会比较颜色性比较丰富。小发发，对，这一件是村上龙，它是跟一个另外一个品牌合作的，然后它背后也有像是球衣的这种感觉，看起来凉哎。对，然后但因为它的版型呢，其实非常的大，所以我们等一下穿起来会有另外的视觉效果。那等一下，我们鞋子，因为听说比较不喜欢穿袜子，我喜欢穿拖鞋。对，这双是 NNJ 跟我们的洞洞鞋联名的。哦，对，好可爱哦。这不还可以拔下来吧？哦，它其实本身就可以拔了，但是因为一般款的话是要自己再额外买，然后加上去。但它这个是联名的，就直接就上去了。艺术家他最近蛮推崇这个。Flower 的游戏机，它其实把游戏里面的内部已经改造了，它其实是养村上龙的花，就让这个游戏机变成怎么样可以让它变穿搭的东西，一个单品呢？对，一个单品。他要去到某一个地方，抽筋，这样。
如果跳舞也可以吗？好，跳一下，也是可以的，全部打破，然后这样就不知道摇了几步了。我抓的是他的耳朵。手很小，上面的不是耳朵吗？是耳朵。我刚以为这是他的手。你帮我站在那个双簧那边好不好？好。好。刚刚这种的。它跟穿起来的感觉会不太一样，所以有时候可以特别的，就是突破自己去尝试一下。做一般他会害怕，就像你们刚刚讲到，都是黑色白色。对。可是其实如果突然给你很多颜色，你也不敢。对，然后但是真的用了就发现，哎，其实还蛮新的感觉。画龙点睛，画龙点睛，很凶的勾拳配上一个很可爱的小发发，还在偷懒，还在睡觉。哎，我是花人啊，我是花人，抓到了，好期待我们第三套，耶！好的，我要把这个填满啊。很帅的吗？也很帅的人，酷炫吗？这个嘞，这个嘞，贝，我觉得他会生气耶。Patrick。是吗？哎，你现在很好看啊，哥，很好看。第三套我的想法会比较再更比较超前一点点，带一点点欧美人的味道的感觉，比较另一类的裤子，它是灯芯绒的。哇，太帅了吧！哇，一致跟那个图案，算比较粗一点的项链了。然后呢，我们用全鲨鱼的鲨鱼人。是一整尊的，哎，对，一整尊。当然还有我们的鞋子啊，所以我们的鞋子呢会用15周年台北限定配色。这个外套还可以全部拉起来。来试试看这个效果，哇塞，好酷哦！啊，尺寸，我们拉到男生都不太会穿到的尺寸就是2XL，超大件，这就是2XL。我们穿到2XL，因为其实到2XL它的形象就是你从远处去看的话，它会有一个很宽松的感觉。这个是其实就是有点像是我们女生在讲，就是我们去到垃圾他们会穿到的 oversize。对，所以它其实可以不穿裤子也可以，不穿裤子也可以，就是另外一个风格，就会变居家。那我们可能就要再搭居家的拖鞋。那它的那个外套的话，就是我们是搭配阴阳。那阴阳的话，其实它在对于裤子这种前后这么花的层次的时候，它其实可以搭稍微搭配到一点。耶耶，大功告成，哇塞，辛苦了，今天谢谢华仔老板，谢谢老板，谢谢老板，大家喜欢哪一套？大家可以在下面留言。那如果有来到东区的话，那非常推荐可以来这间 KEO 开飞。不只是这边的选货店呢，它还有电商，对不对？网络上。对，我们可以透过 IG 然后去做追踪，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，赞，然后订阅妮妮学姐魔术 Channel， 然后还有我们的平面的摄影师多多的团队，我都会放在资讯栏，然后还有订阅少安有频道吗？上面有频道吗？有啊，准备要回归了，准备要回归了。对，想要看妮妮之后改变什么样的风格呢？也可以在下面留言。那我们魔术 channel 下次再见喽，拜拜。拜拜。